你也拿你的玩啊。你看哈，我的陌生球场，我自己有我自己的脚投射角度和弹道，所以你看我这个脚是看这样子，我是一高一低，那我先这样子一半，我先一半，我也不知道是怎么样，这个球场也是第一个。哦，第二球进了，耶！有没有看到？那第二球是怎么样？哦，刚刚我不是这一半吗？对不对？